闻到多少？香气，香气。那等一下还有冬瓜茶的那种味道。啊，真的啊，有一种清香那啊。冬瓜茶的话，就是这个现在做的啊，它只是把它炒软了以后呢，炒出它的整个味道以后呢，再把它结合成一块，再来烧的哦。虽然那我们不能干煎啊，啊，我们不能干煎吗？干煎的话，因为要有油脂去带动它啦。哦，来，我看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哎，真的那整个耶，味道，等一下会更爆。来，把它关火一下。好，再把它一块一好像块一块。豆腐哦。对啊，而且它整个香味，等一下呢会渗透到那个百合里面去。我想问一下中医师，那个咳嗽的时候最常喝的就是枇杷膏，就是到底是有用吗，或是好或不好呢？以学理来说，它的确是有用啊，因为枇杷可以润肺止咳。但是现在枇杷膏有的做的太甜了，你一喝下去，刚喝下去有点薄荷，觉得凉凉，还蛮舒服的嘛，对连鼻子都通了。但没多久那痰又跑出来了，又跑出来你又要再跑去喝。所以他们的销量也都非常好，因为你要一喝再喝，对啊，那个痰才会不见呐。是对，所以我觉得适量就好了，还是找出你咳嗽的原因可。是我们现在有一种枇杷膏是有中药粉在上面的，对，，它是不甜的，演出专门喝的，对，那个就没有糖分的对，话，糖分不要太多会比较好。那薄荷，所以薄荷有用吗？薄荷还是它只是感觉舒服，还因为薄荷是有舒缓？它有清窍的作用，而且可以清风热，所以对于热性咳嗽，像你痰比较黄，然后咳嗽声音很粗那种感觉，热热一直要流汗，你可以吃点薄荷。然后我这边再补充一下哈，因为刚刚的这个麻吉，哦，这个看起来很像那个你在菜场买的话，就会买到像这样子，像这样，因为刚刚这况大家可能观众没有看清楚，我再讲解。把这个呢先洗掉，洗掉以后呢再剥成一片，再把它洗一下，就像这样子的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要保护它撞击。那现在慢慢的整已经煎个，成金黄色了，对对对，然后呢这边有一点，好，你们看每一块都这么漂亮，对对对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来呢，直接呢把这个和在一起了。对和在一起，然后就直接呢把葱姜整个再把它摆进来。塞，你这样子这时候是不是再煸那个冬瓜就不会烂了？因为你先煎了。它冬瓜你煮久的话不大会烂呐，会啊不是本，来就会糊不。会啊，你除非是你烧很久。没有要用炖的，炖那你为什么要先煎？先煎的话，就把它的香味把它煎出来。冬瓜本身它有甜味，还有香味。先把它煎出来以后呢，我们整个下来再煨它整个味道进来。现在已经大概有7分熟了。因为刚刚煎了我没有吃过这样煎的冬瓜。哎，对，而且它有脆度在哦。等下7分熟还有脆度，哎，怎么可能？哦，你俩看起来很熟对啊，好像马铃薯的感觉。现在已经大概7分熟了，自己试试看。这才7哦，分，你这样夹起来像鹅肝呢。哎，真的哎，对啊，来，再来呢，我们水进来有一。点脆脆，但是好像有一点那个像吃马铃薯这是的感觉。刚刚那个莲子的来水。再来呢，我们就加酱油。哎，跟我蛮困的。哇塞，对啊，酱油进来，所以我们再加一点盐巴，带一点盐巴就好了哈。对，哦，好香哦，然后因为冬瓜本身里面有糖，我们等一下喝喝看那个甜分到底到哪里来。因为我们通常都觉得冬瓜拿来炖汤都是入口烂烂的样子，对软软的。锅啦，但是你看是不是还脆的？对啊，脆的。对对对，还脆的。好，可以，再加一点点的糖来。而且感觉那个师傅没加什么调味料，可是好香哦。刚刚只有加一点酱油、白胡椒，现在撒了一点点再来呢糖。，现在直接的就把百合加进来，对，百合好好吃哦。加进来好，肥哦，每一颗百合。然后莲子呢最后才下哈，莲子因为不要刚刚已经蒸软了嘛。。对。我想问一下那个陈医师，像比如说甘蔗水啊、大蒜水，就是我知道有蒸洋葱，对这些有用吗？甘蔗水虽然它是天然的东西，但是真的太甜了，糖分还是太高。对，还是会生痰。是那我自己试过大蒜水跟洋葱水你有试过有某些状况还蛮有效的。哦。对，尤其像那种感冒病毒很强的时候，流行性感冒期间啊，因为这两个东西都可以抗病毒嘛，抗菌。对，所以这段期间的感冒你来喝都还蛮有效的。好，那现在百合已经大概快熟了哈，直接呢就把莲子把它倒进来，好澎湃哦。对，倒进来呢再把它煨一下，把莲子呢它的整个味道到莲子里面来对。那莲子本身它已经有一点香味的啦，那其次呢就是要把它的汤汁呢再把它煨一下就好了。来，香油再给它进来，啊，刚刚师傅还有叫我们滴香油，我们都没听到。来，刚才那道。对。我们去的前面就忘了，最后啦，只是起锅前
好，那现在呢已经好了，这一道菜有没有很漂亮？超漂再加亮。上呢冬瓜，你可能没有很少在家里像这种做法而。且吃过鲜的冬瓜，香哦。对，哇，这是一种创意料理吗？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完成了，耶！郭师傅的创意料理百联好合开动喽。莲子已经完全入味了。冬瓜真的还是脆的，跟我们想的不一样。而且吃起来入口那个味道香味很像豆腐的那个气味。而且冬瓜好好吃哦，整个好入味哦。慢慢的甜味还会慢慢散发出来。对，那最后呢，那请李医师来帮我们大家总结一下止咳化痰有什么好方法吗？平常一般人只是一般感冒或轻微的一些呼吸道敏感所引起的咳嗽，通常我们就可以在市面上买一些成药来吃。但是如果是说吃了1周还没有改善，咳嗽还没有改善，或者说症状变严重，或者说中间有发烧啦，有一点呼吸急促啦，或全身有一点不太舒服，那还是尽快就医比较安全妥当。钟医师，咳嗽背后一定有些某些原因啊，像感冒也好，或是你的内伤也好，对，所以一定要把背后那个原因找出来，不要说一昧的去抑制你的咳嗽，因为咳嗽对我们来说是一种保护，对，保护你的身体一种表现。只要把背后那原因找出来，把它解决以后，咳嗽自然就会好了。好的，而且照着我们今天的节目呢，介绍大家很多，你要了解你咳嗽是哪一种咳，甚至用食物呢来帮助自己。希望大家都可以不要再当酷酷嫂哦。谢谢所有专家，谢谢嘉宾们。